不起，宝贝，我也没有办法。要死远一点，滚！哼。不要怕，小猫咪，还有我呢。我得把你藏起来，不让妈妈发现。你就待在这儿，不要动哦。小菊，你今天看起来好奇怪哦。哪有啊，妈妈，也不知道小猫咪怎么样了，我要去看看。慢点喝，别噎着了。小菊去哪里了？小菊，她是从哪里来的？对不起，妈妈，她是我从外面捡回来的。谢谢你救了我们的命，以后我会把你当成自己的孩子。